大家好，我是荣启爱。一场极端的大回暖在大年初四和初五到来。2月20日的回暖已经堪称离谱，郑州西安升到了26度以上，超过了广西南宁和广州海口坐一桌，而新疆阿克陶达到26度，打破新疆2月纪录。喀什25.9度，和田22.9度，乌鲁木齐夜间最低2.9度，均为2月历史罕见或仅见。京津冀、山东多地迎来2月最暖夜晚。而2月21日，在继续增强的暖空气和冷空气风前增温作用下，东北、华北以及南方的暖热更进一步，东北平原全境临上。哈尔滨最高10.9度，晚上8点还超过10度，为2月最暖纪录之一。辽宁、吉林超过了15度，而河南、河北、天津、山东大部打破纪录。河南霍家、河北沙河和邯郸达到或超过29度，河南霍家达到29.6度。几乎与此同时，云南元阳超过了35度，为今年我国出现的首次高温天气。2月下旬出现回暖非常正常，春天向北推进也非常正常，是该推进了。但是这波春天太急了点，这波回暖太离谱了点，已经不是2月的水平，甚至不是3月的水平，而是4月的水平了。俗话说得好，物极必反，暖空气的步子大到了这个程度，但冷空气是必然要反扑的，毕竟西伯利亚冷库里还是有库存的，而且因为暖空气太强，水汽太多，各地的温度过于逆天，大气能量过于充沛，这次冷空气下来将造成全方位复合型的激烈天气，具体如下：第一，那就是寒潮。虽然这股冷空气的实力不算强，但因为各地尤其是北方的前期气温实在太高，这次冷空气下来必然会造成全国性寒潮天气，北方降温可达10到25度，除川渝、云南、华南、福建等地外，南方其他地方降温也在7到10度。2月21日下午，内蒙古和新疆已经出现了15到22度的同比降温。第二，狂风。本次冷空气的冷高压不算强，但由于南方已经出现热低压，内蒙古和东北已经出现了东北气旋，在高压和低压之间出现了陡峭的气压梯度，认为这次寒潮的狂风会非常大，尤其是北方地区。2月21日，内蒙古、陕甘宁北部、山西、河北已经狂风大作，其中山西五台山国家站阵风14级，也就是42.4米每秒，河北富平12级，也就是33.4米每秒。此外，石家庄、邢台阵风也达到9到11级。随着东北气旋的东进，接下来东北大部的风力也要加大。第三就是沙尘暴，因为本次寒潮的风力很大，而且前期蒙古国沙原地持续干旱，这次寒潮将引发今年以来强度最强、范围最大的沙尘暴天气。2月21日，沙尘已经越过长城来到华北平原，北京已经天空昏黄。而接下来2月22到23日，沙尘还会先后越过黄河、淮河，甚至长江，来到河南、山东、湖北、安徽、江苏、上海、浙江、江西、湖南，甚至有可能有少量浮尘进入四川盆地。第四是暴风雪，在东北气旋影响下，内蒙古、吉林和黑龙江将出现暴风雪，内蒙古和黑龙江有可能出现大暴雪，甚至局部特大暴雪。而且由于2月20到21日温度太高，这次东北将出现雨转雪、雨夹雪，甚至冰粒、冬雨等各种东西。黑龙江、吉林、内蒙古的朋友要特别注意交通安全。不过由于东北气旋路径偏北，辽宁这次雪不大，以沙尘为主，但沙尘和雪相遇的地方雪会比较脏，辽宁的朋友注意及时把车停到室内或地下。此外，河南、陕西也有雨夹雪的机会。第五是暴雨，寒潮南下到南方后势力大减，转为游击状态，嵌入强盛暖湿气流中。正因为此，南方是没法下雪了，但会有大范围的降雨，其中重庆、湖南、湖北、江西、江浙沪、福建、广东有可能出现雷雨大风、冰雹等强对流天气，而江浙沪、安徽、湖北、湖南、江西等沙尘和降雨交叉的地方有可能出现泥点子雨，这些地方的朋友也需要及时把车停回室内。而在南方雨带保护和中和下，华南、福建、云贵受沙尘的影响可能性不大。这次的春天集训军影响范围超过了我国。2月以来，蒙古国和西伯利亚南部持续巨幅偏暖。2月4到19日，贝加尔湖畔的伊尔库茨克最高气温从零下19度升到了零上13.8度，升了32度。2月19日，伊尔库茨克最高气温13.8度，打破当地100年纪录，偏高20度以上。在极端回暖和其他一些因素作用下，贝加尔湖的冰面出现了危险的裂缝，发生了严重的事故，有中国同胞遇难。我们提醒，如果要去冰湖上游玩，一定要选择正规安全的路线，不要走野冰路，因为最近的回暖连西伯利亚都有点扛不住了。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建议关注中下一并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